原标题：西安交警查酒驾查出逃犯，涉11年前伙同20多人轮奸两女生。15岁时涉嫌伙同20多名青少年轮奸两名女初中生的吕某，在潜逃11年后终落法网。11月17日，西安市公安局交警支队官方微信号发布的案例显示，西安交警近日在西安东二环进行例行检查时，查获一名醉酒驾驶车辆的男子。令人意想不到的是，该男子竟与一起11年前的轮奸案有关。西安交警发布的信息称，11月3日凌晨，交警新城大队民警在东二环东元桥上设卡盘查酒驾，随即拦下了一辆白色比亚迪轿车。一打开车窗，一阵浓浓的酒气飘来，再看驾驶车辆的男子，明显是醉酒状态。在交警盘查时，这名男子称自己驾驶证和身份证都没带，在抽血和询问阶段，其也多次对抗警方。经血液检测，这名男子每百毫升血液酒精浓度达247毫克，已超过每百毫升80毫克的醉驾标准，属于醉酒驾车。经过民警反复询问，这名男子承认车是自己偷开朋友的。而当民警询问他的身份时，他先后报出了四个虚假名字，这一举动引起民警注意。西安交警发布的信息称，在后续的调查取证过程中，该男子采取各种方式消极对抗，企图误导侦查人员。新城大队成立专案组，迅速展开深入细致的调查，最终确定这名男子的真实身份为吕某。经河南警方确认，吕某身上背负着一起重大刑事案件。2006年年初，15岁的吕某涉嫌伙同20多名青少年对两名女中学生实施了轮奸。经检察机关确认，案发时十余人已年满14周岁，应当负刑事责任，遂对这些嫌疑人实施逮捕，只有吕某一人在逃。吕某先后前往广东、宁夏等地进行躲藏，其家人也在随后两年时间内举家离开当地。2009年，吕某来到西安生活，从事一些零散的工作。11年来，吕某一直使用其堂哥的身份信息进行活动，家人长期无法联系到他，吕某的户口也被注销。1月13日，吕某被移交给河南警方，长达11年的逃亡生涯就此结束。责任编辑：桂强。